弟兄姊妹平安，今天是2025年的3月15号。今天的经文是诗篇27篇，诗篇118篇26节到29节，马太福音23章37节到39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耶路撒冷。耶路撒冷是在大卫率领以色列人攻破耶布斯人的城，建筑了宫殿，并且改名之后，才成为了以色列的政治中心。直到所罗门王他继承了王位，继承大卫的遗愿，还有上帝的旨意之后，建筑了圣殿。这个耶路撒冷才成为以色列人信仰的中心。自此以后，耶路撒冷在以色列人的心目当中，就成了一个精神的代表。被掳时期他们心中所挂虑的就是要归回耶路撒冷，以及他们担心的是耶路撒冷的重建的问题。所以我们在先知书当中经常会看到先知提到归回以及重建这样的应许。上帝透过先知预言以色列将被掳，然后将会是70年之久，然后他们就会归回，因为在耶路撒冷成了这个以色列人敬拜上帝的唯一的中心。今天的经文诗篇118篇26节到29节提到了一个预言。圣经这样说道：奉耶和华名来的是应当称颂的，我从耶和华的殿中为你们祝福。耶和华是上帝，他光照了我们，你当用我绳索把祭牲拴住，牵到祭坛那里。你是我的上帝，我要称谢你；你是我的上帝，我要尊崇你。你们要称谢耶和华，因他本为善，他的慈爱永远长存。圣经也将耶路撒冷等同了以色列人，就好像锡安也经常用来意表以色列人、上帝的子民这样的一个概念。在马太福音23章37节到39节，耶稣基督他提到了耶路撒冷将来的情景。因为耶路撒冷所代表的以色列人，他们杀死了先知，得罪上帝。耶路撒冷啊，耶路撒冷啊，你常杀害先知，又用石头打死那奉差遣来到你这里来的人。我多次愿意聚集你的儿女，好像母鸡把小鸡聚集在那个翅膀底下，只是你们不愿意。看了，你们的家成为荒场，留给你们。我告诉你们，从今以后你们不得再见我，直到你们说奉主名来的是应当称颂的。诗篇27篇。耶和华是我的亮光，是我的拯救，我还怕谁呢？耶和华是我性命的保障，我还惧谁呢？那作恶的就是我的仇敌，前来吃我肉的时候就半跌扑倒。虽有军兵安营攻击我，我的心也不害怕。虽然兴起刀兵攻击我，我必仍旧安稳。有一件事我曾求耶和华，我仍要寻求，就是一生一世住在耶和华的殿中，瞻仰他的荣美，在他的殿里求问。因为我遭遇患难，他必暗暗地保守我，在他亭子里把我藏在他帐幕的隐秘处，将我高举在磐石上。现在我得以昂首，高过四面的仇敌，我要在他的帐幕里欢然献祭。
我要唱歌歌颂耶和华。耶和华，我用声音呼吁的时候，求你垂听，并求你连续我，应允我。你们当寻求我的面，那时我心向你说：耶和华，你的面我正要寻求，不要向我掩面，不要发怒赶逐仆人。你向来是帮助我的，救我的上帝啊！不要丢弃我，也不要离弃我。我父母离弃我，耶和华必收留我。耶和华，求你将你的道指教我，因我仇敌的缘故，引导我走平坦的路。求你不要把我交给敌人，遂其所愿，因为妄作见证和口吐凶言的起来攻击我。我若不信在活人之间能见耶和华的恩惠，早就已丧胆了。要等候耶和华，当壮胆，坚固你的心。我在说，要等候耶和华。恳求上帝帮助我们诚心实意的敬拜你，使你的名为圣。让我们以生命来见证我们是属主的，来使上帝的名得荣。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们。